哦，铁道公园呢，新营长荣路这边的铁道公园呢，这个路一直走可以到新国高中呢。这本来那个是大水沟呢，哦，那盖好，不是大水沟，是那个台糖铁路，台糖铁路铁轨的，铁轨都还在。往南边还会遇到大水沟，这叫台糖自行车道，是台糖的铁轨啊，变成那个自行车道哦，变成公园了。哦，铁道公园、铁之路花园，地基咯，对哦。啊，这个就是铁，这个就是火车，火车那个火车头的造型。哦，还有这个漂亮的